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各位又来到我们的醒报现场，我是主持人聂建中。那么现在社会呢有一种现象，我想大家都众所周知啦，那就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所谓的高龄化和少子化的来临。我们都知道2009年，或者你最近才听说，那么我们的出生率啊竟然下降到 1.5%， 哇，这是一个很可怕的数字哈。那么过去呢，我们都常常听到人家说我们要生孩子啊，就是所谓要养儿啊防老，现在呢却流行另外一个名称叫做以房养老，不知道您听说过没有？到底以房养老是什么呢？又它的潜在需求在哪里？又我们国家的政策制定要朝什么方向？它对我们整个国家的经济啊，或者前景的命脉到底会有什么样的影响？让我们先进一段 VCR， 那待会呢，我们请一些专家学者来跟各位进行讨论。台湾逐渐步入老年化社会，在先进国家行之有年的以房养老政策也在近期引起广泛讨论。所谓以房养老的概念，也就是老年人以拥有产权的住房作为抵押，向银行或者是其他金融机构借款，屋主可以继续保留房屋居住权，等到去世之后再用。欢迎各位观众回到我们醒报现场。那么我们刚才谈到了我们现在啊出生率非常低啊，那么我刚才讲了一个数字，2009年的出生率 1.5%， 这是错的啊。刚才呢我们这里呢有位专家告诉我一件事，说其实只有 1.05 哈， 1.05 和 1.5 差很多啊，这表示啊这个我们的确产生了非常严重的将来少子化的现象，那么对我们国家社会的确会产生非常大的影响哈。这个这样的议题啊，那么我们今天拉到一个新的政策叫以房养老，我想我们必要要把它谈清楚说明白。我们今天请到三位啊，这个蛮重要的啊重量级的专家来跟我们做讨论。第一个我们今天请到我们啊台湾综合研究院第三所的所长戴兆阳戴先生啊，你好。大家好。好，戴所长你好。那再来呢，我们请到我们从这个内政部来的，我们内政部的社会司的专门委员呢陈素春小姐，陈小姐你好。主持人好，各位大家好。第三位我们请到我们淡江大学产业经济系的教授庄孟汉庄教授，庄教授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那我们知道庄教授是房地产专家了哈，所以这以房养老这个房子啊，我们今天啊一定要好好谈清楚说明白，到底怎么样用房子来养老了哈。首先呢，我想有一些民众可能还没有听过这个名称呢，或者说听过了还不知道啊到底它的内涵是什么，所以我先刚才说要说清楚讲明白，我们请这个戴所长您帮我们观众说明一下什么是以房养老。谢谢主持人。从这个字面上可以看出来，他就说用房子的价值来做老年生活的所需要的生活支出。那么从刚刚主持人讲过，过去是养子还老，那现在是因为少子化，很有可能孩子不在身边，是出国，那么甚至未来是没有结婚观念改变，是没有孩子，那变成说唯一的价值就是辛苦一辈所赚起来的这个房子，因为这个房子的价值。那么这狭义说就这么狭义说可以这么说，但如果要广义的说，也就是说把这个房子可以透过各种方式包括出租或者把它出售之后再回租回来然后或者是用拿去抵押然后抵押给金融机构，然后定期拿出拿一些钱过来，然后人终老之后就给这个房子，就是给银行，给那些债权单位了。那大家基本上可以有这样的一个概念。不管怎么说，它就是说因为时代环境的改变，那这种对于一个老年生活上是提供多一层的保障。虽然我们目前有国民年金，还有相关很多劳工退休等等，但是这些似乎无法满足现况的需求，那所以说这方面是一个很先进的一种想法。当然这些这种的一个想法不是台湾所创，是在国外已经有先行多年。我想这是是不是值得我们推动，那我们国内目前还没开，可以说在探讨的阶段。政府据了解，政府有意思要推动这个政策，在今年在今年的年底或者明年初，那希望说能够把这个国外有一些的一个经验引进到国内我想我先做这样的一个说明。OK， 谢谢戴所长。我想政府有没有这样的意愿去推？我待会再请这个我们这个有政府的这个管，我们所谓的这政务的这个委员来了解哈。我们事后再请，我先请教一下我们庄教授，能不能为刚才以房养老这样的定义再补充一下，或者您认为说它的潜在需求有没有这样的需要？是有这个需要，因为人口老化的速度蛮快。刚刚讲到说，我们已经200多万的这个老年人口我们跟他算到12月底，大概是10.63%，这个数字是蛮高的哈。7%就是属于一个高龄的一个高龄化社会嘛，4%
啊，那文石是我们大概2017年就达到了，好，所以这个是很庞大的一个数据啊。其实欧洲是在1999年就达到10%，好，所以我们看到欧洲的这个社会福利的工作做得比较好，包括部分国家那个以防养老这一部分做得比较好一点哈。那我们才刚刚开始哈。那这里面呢，我们会注意到刚刚讲到几个问题，就是说一个是这个高龄化的一个社会哈，一个少子化。各位不要忘掉，贫富悬殊才严重嘞哈。那政府的是社会福利的补助的部分其实不足嘛哈。我想这个等一下社会师这边可以帮我们解这个问题哈。那我就是说，第一个，我们以传统的概念是说，我有一栋房子，然后可能去抵押贷款，好，那抵押贷款的时候可能是整笔拿出来，那现在不是，现在应该说是这个是有一点是每个月好去支付给你的生活费用，好，是是。那以前你贷款的时候呢，可能还要按月去缴房贷本金，现在不要缴嘛哈，那从里面去扣起来，然后按照房屋的啊那个价值啊，到底是价值还是净值？或者是产值，这个要定义好哈，然后根据你的生命余年去计算，他每个月可以付多少钱啊？到这个终老的时候，然后等于是一个结算，剩下多少啊？以传统的概念，很多人告诉我们说，哎，将来要把房子拍卖等等啊。那我觉得这政策如果用拍卖的角度来看这个问题，其实是有问题的哈。为什么？因为房子很多预期还会增值啊哈。再来一个问题说。你在很多无效需求的区域，比如二手市场不畅通的区域，其实恐怕也不行哈。然后我们一直把它界定这个好像是一个，好像可以是全国都可以流通的一个产品一样，其实也不对，那是小众市场。我就是说，在社会集体安全的一个架构之下，我们去建构这样一个制度，跟社会这个哈、福利的制度啊，或者未来的那个安全的保障制度把它衔接。那至于中间要经过什么样的流程？那就很重要了，比如说你参与的单位是不是银行哈，是不是政府机构啊，或者保险啊，这些要怎么衔接，我想很重要了。是，我刚庄先生讲到说，如果是变卖房子，这个和你房养老大意义就不一样。如果是变卖房子，他只拿到一笔现有资金了嘛？那今天以房养老是他还保留他的居住权了哈，他只是他用他的产权去怎么样去银行啊去借贷，等于是这样子。那由银行或者金融机构给他每个月一部分的资金，有一个是在说。你现在去跟他确定的时候，这个价格已经是确定了，是价格确定。我觉得这是一个大问题，对，应该现在不要确定，但是银行怕风险呐、啊，当然，比如说你价格将来还涨跌怎么办？是，所以银行会考虑一个，就是在借贷过程中、抵押过程中，他会考虑一个利率，嗯，因为利率还有一些保，所谓的开办费，还有一些管理费、嗯，因为这个过程中很多的折旧、维修都有等等、嗯，所以说，实际到比如说以100万房子，恐怕拿到恐怕只有。评价出来这样子恐怕只有70万或是60万，是按照国外的惯例甚至更低，为什么这个这个东西我刚才提到说这是一个属于是比较补充式的，是因为我们的年金还有什么东西，那就这些东西属于一个补充式，而不是唯一中老年的生活的唯一的依靠，而是说其中可以补充我们其他的年金等等不足的一个东西。 OK，谢谢戴所长，谢谢。我想待会我们再请这个我们社会师的这委员来帮我们做解说。基本上，我想把刚才的做一个基本的一个基本概念的一个介绍，就是说以房量的基本概念，基本上他就是老年人他拥有他的产权的一些住房，他拿出来做抵押嘛，然后再向银行或金融机构去借款，基本上就是这个概念。然后呢，继续他还是继续保有居住的居住权，好，那只是呢，等到他去世之后才用他。房子的这个剩余价值了哈，当然它可能价值不是很多，或者它有部分，然后当然要超过可能银行借贷给他的维持他老年生活费的部分，那最少维持住，剩下部分呢再拿去怎么样去可能还有所谓继承的问题等等的，我想这些东西待会都要讨论，包括刚才讲到风险等的哈，还有一些数字，我想待会要请委员来告诉我们。我想我们先进一段广告呢啊，待会呢来再进行讨论。